龙华贵小了解13新高铁的土地改革工作，因为顾问公司联络有问题，过不将办好。现在正在办业下将的行程，不过对水利地政事务所充分配合之后，提前对进一步的进行。从了解高铁的总面积将2.35公顷，河南推展政府教育处表示，运动还能拉开意见，4万些不过当这样的学校。大洲各单位的负责人员做下测试台龙华国小，某些包厢每个月被委托监测公司来做测量，含同所有天点标出来。经过体检人员的复查，含有漂土体的人控验了后，龙华国小新高铁总算确定。未来学校建筑可能会在这个范围之内啦，就是扣掉水土保持特定区跟边坡比较陡峭的地方，然后还有道路退缩的地方。就是我们建筑的面积，这是0.35公顷。对。南投县教育处讲，虽然新高铁仅有0.35公顷，不过就连下学生人数来估算，应该拉用嘞。学校方面咪希望讲，后续的事是继续做。以目前的学生数跟各方面的主客观条件来讲，应该是足够。那未来未来10年之后，我想这个面积也都应该能够符合学校所需要。那因为这个是也符合社区的期盼。尽快的为学校的那个重建呢加快脚步，让学生有一个就是比较呢好的一个学习的空间。这个是我们比较迫切希望。经过6年的打拼，龙华国小的重建总算不是个行公务，是正式开始停通。土地过程当中，学校的铁皮路栏，来到漂铁农民的配合，将这部学校的重建就按好开始。卡新闻的风气，南投报道。